个大箱是吧？对吧？这是原车大箱。啊，这是原装的，原车大箱修补的。我这个底14最少的这个底14边12的，没有改，也有底16边14的，知道吧？对，这箱体厚，箱体很厚很厚的，你知道吧？你要像那个大箱，那根本就不用，知道吧？那个只是拉土。这是新轮胎，是吧？轮胎都是新的，对。